中！咦，这个洞口就出来了。Hello， 钓友们好啊！看一下，这就是我新找的钓点。看一下这里的。现在中午了，过来玩一下，钓2个小时。等一下我们到那个位置钓。看一下这个位置怎么样？刚好这里有个草，有一堆草，随便开一点。今天我们用4.5米的试一下。今天我们调个3目啊，带钩调3目啊。0.4的主线，1号袖钩，坐抛，好，等它压下去1目，我们就可以打了。哎，顶漂了，顶漂了！哎，调3目就直接就顶漂中鱼的，但是挺稳的。走你！就看相机算了，不会又是顶漂吧？那，这个是洞口。哈哈，这什么鱼？看一下，这个是往下一动，往下去1目。中！咦，这个洞口就出来了。中的。哎，咱们今天拿这个杆子是28偏37的啊，也不会飞的。咦，这条大一点了。这条大一点的，看一下。哦。接口了吗？3目，哎，调3目，对吗？调3目的效果就是口啊没那么乱，直接就中鱼了。哎，这浮标怎么这么高？接口了吗？哎呦，还接口了，真的接口了。哎，这鱼这么贪吃啊！中鱼！哎，等了一下口就双尾了。今天我们调的是3目，那个口啊明显就小很多。这个鱼应该是有点傻，那就钓了差不多快1个小时吧，半个小时，40分钟吧，差不多钓了这么多。看一下，那这么多，放掉了啊。